这个太阳马上过去了，过去这个就有阴影了，我太阳能板就充不了那么多电。我刚才看了一下，那边有个位置还是比较合适的，就没有树。在树下吧，有在树下的好处，就是凉快嘛。但是在树下，我太阳能板是充不了电的，我只能把它给放在太阳底下，热就热吧。没电的话，咱们没法生活，换个地方再住个几天。这几天我的电真不够用，晚上用灯的时候，咔就没停电了。我买了几个快递还没到，到的话我可能就换个地方了。本来有个兄弟告诉我，桐乡花园那边有免费停车的位置，离上海的市区的话有10几公里，所以说停那边离上海市中心还是挺近的。等快递拿完的话，我再考虑要不要过去了。10几公里的话，我到上海市中心比较方便。哎，看一下咱们的新的点，这里有菜呀，人家种的菜，还有晒的衣服。这是蒜，这是生菜，这是西红柿，这是茄子。如果有个吊床就比较好了，就是那种带蚊帐的吊床，然后就吊在这里，晚上在这里面睡也行。来找地方去上个厕所洗漱一下，顺便再接点水。去拿下我在网上买的菜，然后就回家了。先给我搞个这个小玩意儿。哇，好多气球！大恐龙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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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回家啦，回家啦。放在这里好了。帮咱们清上的土。OK， 关上。兄弟们，外面有个大叔，他在种菜。我和他说说好话，他会不会给我一下他的菜吃？给我点小青菜，他说：“小伙子，你想吃青菜你就拔吧。”其实我也可以搞一块小地，我自己种点菜吃，因为他这种小树里面是没人管的。我在这里要住半个多月到1个月，完全可以长出来了，对吧？吃个西瓜，兄弟们。啊，真爽！一会丢了，先放着。要下雨了，兄弟们，赶紧去拿我的快递。拿了快递，咱们就进车里面。不然的话，一会儿要下大雨了。哇，下大了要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对，它这里好像还能充电。能充电的话，我没电了，我就在这边充也行。那我没找到那个充电的地方，看吧，没地方充。那他们电动车都在哪里充的电？看一下，1、2、3，我勒个去，不行，球技太差了。850，这个那么大，我买一个箱子，这个。请取走包裹。OK， 要不再溜达一圈，看一下有没有地方充电。有地方充电的话，我就不用我车上的那个太阳能给这个电动车充电了。我现在给电动车充电就是用的太阳能充电，而且还不能一次充满，一次充满就是我车上的电没法用了，我还要给手机充照明啥的嘛，肯定是在下面，肯定的。我勒个去，我傻了，我应该把车放上面，然后我走下来的。对不对？我推车下来干啥？别给我摔坏了。这怎么一个小隔间一个小隔间的啊？上这里面来睡觉也可以啊。哦，我说吧，肯定是有地方充电的，这里充电。这边是真的凉快，阴森森的感觉。
要下大了，兄弟们，赶紧把我的那个盖上吧。车衣不盖的话，它容易生锈。然后我买的是一个收纳箱，刚好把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收一下。收一下的话，我车里面就没那么乱了。还得把车锁上吧，锁上安全一点。我车上现在有锁，有定位器，还有警报器。给你们看警报器啊！爱车。箱子还是蛮好的，折叠的这种，用得到的话就把它撑开，用不到的话就折叠起来。这个木板可以当个什么桌板也挺好的。我要那么简单吗？天哪！很多吃的，我现在胆子越来越大了，兄弟们，我身后好多人在后面，好吧？我本来还想买个小的呢，买小的话更放不下。还可以啊，看一下能不能关上门。你关上门就行。OK， 刚好。下大了，兄弟们！哇，赶紧进车里面。我的去！其实下雨天我出去不了，但是还是蛮喜欢下雨天的，在车里面剪视频、睡个觉，特别好的。打开一下我的灯，哇，这个灯怎么样，兄弟们？我今天改了一下，就我之前不是弄在那个后尾门上面吗？看到我把它给拆下来了，这是之前的，直接贴在那上面了。这是谁搞的？114让我移车，浙江智慧交通。我在上海，兄弟们，并且我停的这个地方也没有车位呀，就是一个断头路啊，是不是网友兄弟搞的？刚才电话都打进来了，579，刚才查了一下是浙江金华的。那你煮个面条喝吧，今天。这个是排骨汤，我闻一下，啊，还没坏，但是里面有那种漂浮物的，不喝的话得坏。哦，通一下风，不通风的话不行。开了已经。你们看一下肉，哇，哟，弄得到处都是油，加点盐。青海盐大蒜粉，这面指定不够的。30多块钱的排骨吃2顿也还可以啊，一顿划到15、16块钱，有肉，吃的又特别满足。但在车里面很危险，我上次在车里面煮饺子，汤一下子洒了，太搞笑了。搞点小醋，我喜欢吃醋，看我家的醋多不多。要把它夹起来放碗里凉一凉，太烫了。哇，还剩了3块呢，2块，3块。哇，还有，剩那么多，4块。哇，还有，怎么剩了那么多啊？放不下了这个碗，总算没了。5个，来，兄弟们先吃。我这吃，这里面有骨髓，哇，太香了！再来一个。好吃，再放点火锅底料就更好吃了。哦，太烫了，再啃一个。骨髓都流出来了。这面很好吃。
光盘。这锅也刷不了，外面还在下雨呢，那就放着明天刷吧。咱们这期视频就先到这吧，明天见，拜拜。